天苍苍，野茫茫，为啥不要这么好的房？你觉得呢？各位老铁们，我又来了。我这个北京业主太任性了，仅仅住了5个月的联排别墅，说卖就要卖，这得亏多少钱啊？来，今天呢，咱们就去看看我之前业主家长什么样子。儿子呢，现在已经在美国落脚了，这个家恐怕以后呢也不回来了，所以要这个房子也就没啥用了。走吧，咱们现在一起去瞧一瞧。眼前呢，咱们就到了这里。我一直呢管这种房子叫做私家大洋房，因为它是自己独立进门，一直呢到3层都是自己家的。说着话呢，我们就回到了家门口。刚一进来呢，就是一个小空间，这个地方是换鞋，挺不错的。而且在这个空间可以摆一些玄关画什么的，还是很不错。现在呢，咱们再往里走，通过这里呢，右手边这边呢就是一个厨房。这个厨房呢，它是属于封闭式的，空间呢并不是很大，但是做饭的时候绝对够用了。转过来再往里走呢，对面这里就是一个卫生间，咱就不进去看了。里边这块呢，直接进来的话就是一个大厅。现在看到的是餐厅位置，餐厅这边摆放了一个6人位置的餐桌，这以后在家里吃饭的话还是很有情调的。前面这块呢就是客厅的空间，客厅这边的采光效果是非常亮堂，整个房间呢看上去也是很温馨。继续往南向这边呢，就可以出到前面的院子里边。我们出来看一下，可以看到花园是一个下沉式的小花园，这里呢可以种一些蔬菜什么的，现在呢已经种着了，等到秋收的时候也可以美美的自己吃上一顿。那现在1层看完之后呢，咱们顺着这个楼梯直接爬到2层去参观一下。上来2层以后呢，现在正对的这个是一个北向的小卧室。这个小房间里边做的是一个榻榻米，这样的话呢可以省下一张床的费用，而且呢还可以比床睡的人要多一些。卧室里边呢还做了一组壁柜，然后加上了一个小书桌，这样的话看上去还是很不错的。出来的旁边这块呢有一个小露台，这样的话呢平时也可以在这里晾晾衣服呀和晒晒被子。好像是北向这边采光不是很好。出来继续往南呢，这边就是一个相当大的卧室了。这个卧室呢它属于是客房，那在这一层的话它有2个房间，就是北向的和南向的这2个房间。在南向这块呢有一个小门，外边呢可以看到是一个小露台，以后过日子的话这块其实可以分到室内，然后做一个衣帽间也是挺不错的。卧室出来的旁边呢就是私用的卫生间，这个卫生间呢堪比一个小卧室了，它的空间可是游刃有余。四周环绕的看一下，可以看到空间很空旷。那现在呢咱们再继续上3层去看一下，3层的效果呢会是什么样子。来到3层这边呢，可以看到正对的这里呢，在北向又是一个露台，这个露台呢比下边的要大一点。直着往南走呢，旁边这里就是卫生间，这个卫生间的位置好像跟2层是一样的，但是在这个卫生间里面呢，做的各种设施还是对生活上边可以起到一个很大的满足。现在再往南走，这边就可以看到是主卧房间了，主卧这边的效果呢要比刚才看到的客房还要温馨一点，而且在这个位置呢，它做的是一个豪华的欧式风格，每一层的层高呢都是在3米左右。这样的话呢，住进来的话也不压抑。那之前这么好的房子，它是在500多 W 入手的，现在可能要亏掉很多才能把它出手。Hello， 大家好，我是带您看好房的牧羊。今天呢，我们来看一个长得跟别墅一样的房子。这种房子呢，它也叫大洋房。很多人喜欢住这种大洋房，因为它的空间特别大，而且是公摊面积是特别少的。所以呢，今天呢，我也是过来看一看，因为有个粉丝他一直想找一个合适的房子，我就来帮他来采纳一下这个房子效果到底怎么样。好了，咱们话不多说，现在就去看一下吧。现在前面的这个房子呢，就是我今天要看的房子。这个房子看上去像是一个大洋房的效果，实际上呢它属于是别墅。现在呢咱们先来看一下这个院子里边，这一块呢是一个停车位，这样的话车就可以直接停进去，可以看到上面还铺着雪，还没有化，能够看出来是车位的效果。而且在侧边这一点呢是一个很大的院子，可以看看院子是非常大的。我们现在呢顺着这条路直接往南去看一下院子的效果。如果这样的话，可以种一些蔬菜，完全是够夏天去吃的，这样也不用去买菜了，就踩在上面呢有点泥，还是因为刚下完雨的雨夹雪。直接从侧边这块过来之后呢，可以看到后边这一块还有院子，是一个3面环绕的这么一个房子。
后边这一块呢大概有个30平左右，前边呢有个50多平，然后加上侧边的话，差不多应该在120平左右。这一块呢是夏天的时候种的这个蔬菜，种的这个香菜，这个香菜盖起来之后，第2年还能长出来。我们现在呢从南向的这个门直接进到房间里边去看一下。这个地方，这个房子呢，它也是一个毛坯房，没有住过人的那种。房东呢在里边放了很多的家具，好像是之前准备要装修。进来之后呢，就可以看到是一个很大的这么一个客厅的空间了。这个客厅是一个带形状的效果，而且南向带着窗户落地的，屋里边的采光也是不错的。因为今天阴天啊，采光肯定是多少屋里会黑一点。中间这一块呢，可以看到是一个很大的餐厅了，这就属于是。旁边有一个很大的窗户，采光效果可以直接满足的。再往北向这边呢，就是一个厨房。这个厨房可以看到非常大，这要装修好的情况下呢，肯定是效果非常好的。旁边这个小过道可以看到就是咱们的正门。我刚才呢是从南向这边进来的，所以没有走正门。大家来看看，北向这边也是有个门的。旁边这块就是一个卫生间了，这卫生间可以看一下，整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南向这边呢还有一个长辈房，是1层的长辈房。老人们不想上楼梯的话，就可以住在这个房间，整个空间也是非常的大。现在这里呢就是上2楼的效果了。上2楼之后，我们去体验一下。顺着楼梯我们往上走，这个楼梯是很宽敞的，不像之前的那种房子比较窄。然后上来之后呢，正对的这个门呢，它属于是一个卧室区域的公共空间。其实在这个位置呢，可以把它改成衣帽间，效果还是很不错的。旁边这里呢就是卫生间了，这个卫生间是超级的大，里边可以放浴缸。旁边这里呢是一个客房，这种客房跟1层的长辈房看上去大小是差不多的。可以看到这个电路都已经改造完毕了，因为房东现在呢也不打算装修了，也不去住了。再来看看北向这儿呢，还有一个工位，这个工位里边呢完全是可以做成干湿分离的效果的。里边呢是可以看到墙上呢都画了这个芋头的效果，准备改造。最后呢是南向的这个大卧室了，这也相当于是主人的房间。这个主人的房间是非常大的，跟客厅的感觉是差不多，而且是一个尖屋顶。尖屋顶的话打包特别方便，如果可以的情况下，还可以做成一个阁楼的效果，也是很棒。而且可以看到在旁边这里还预留了一个衣柜的大衣柜的这么一个空间，那这样的话改造的余地是非常大的。好了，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然后今天我带大家看的这个房子呢是差不多是在170-180个 W 吧，也就是这个价格就可以搞定了。如果有喜欢的老铁呢，可以在评论区讨论啊，一起。Hello， 大家好，我是带您看好房的牧羊。今天呢，我们来到了北京边上的一个别墅小区。因为在现在这种生活环境下呢，大家的生活条件呢都慢慢的变好了，都想找一个属于自己的房子。我每天呢就喜欢拿着手机呢到这个小区里边来拍一拍各路的风景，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像这种房子呢都属于是叠拼户型，这种是上下2家为一户，下边的2家为一户。这种房子差不多都是一个带有一个将近40-50平米的小院，夏天的话可以种点蔬菜，还是挺不错的。而且可以看到前边的小区楼间距是非常宽的。现在呢咱们往前走去看一下前边的效果怎么样。这个呢就是前后2家中间的一个过道，前边这一家呢已经把院子都收拾了，而且旁边还摘了一些小竹竿，这样的话种一点藤类的植物呢可以去爬在上面，夏天的话装扮一下还是很漂亮的。一般在这边呢它是冬天没有什么人居住的，就是夏天的时候，因为离着北京近，好多退休的人呢都喜欢到这边来度假养老。这家呢差不多是装了一个小亭子，这种小凉亭，夏天坐在里边喝点茶也是很不错的。
前边这几家呢没有收拾，这可能是以前买的房人就没有居住过。总体来看一下这个小区里边的效果还是很温馨的那种感觉。其实今天呢是阴天，因为昨天刚下完雪，今天还没有晴开。这家的院子收拾得很不错，每个小院里边还放了一个秋千，这个秋千是可以放下来去夏天的时候可以去用来休闲的。而且在拐角这一块呢还做了一个凉亭，这个凉亭的话完全可以来喝茶了。就我们上来之后看到前边这一块呢也是中间一个小路，然后两边都是小院了。这种小院的里边看每一家每一户差不多都做了一个凉亭，这样的话呢就可以休闲嘛，因为这种凉亭差不多也不贵，也就是几千块钱一个。这样的话把院子收拾一下，效果还是很不错的。我们来看看前边这家，效果非常好。这个小院它是整的做在一起了，估计是应该是一下子买了2栋。这一家院子会很大，中间对，确实差不多。对，这家就是买了2栋，看上去院子非常的大。旁边这一户是没有人住的，这一户还没有收拾。好了，这期视频呢咱们就到这里了，下期视频呢咱们再见。Hello， 大家好，我是带您看好房的牧羊。今天呢，我们从北京过来，开车有50多分钟，然后到达了现在这个地方，发现一个二手的房子要比新房便宜很多，差不多有个140-150万就能拿下。今天呢，我就陪着我的朋友过来看一看这个房子，到底效果怎么样。可以看到这个别墅区里边呢都是别墅，然后后边这一块呢还有一些洋房。这个洋房呢也是为了增加这个小区的容积率而建设的，因为现在房地产的政策都比较严格，都得按照条框的来去执行，才能够去售。眼前呢咱们就到了这个房子跟前，现在看这个房子是一个4层的，它是属于上边是2层是为1户，下边的2层呢是为1户。这个房子可以看到是从外边走这个独立的楼梯，然后上边就可以回到家里边了，下边的话呢是自己进门的。那这种房子的话住起来还是很方便的。现在门口看到的呢是一个停车位，停车位呢这儿可以停4辆车，自己家呢可以去随时的使用。现在呢我们直接就进到房间里边去看一下。门口这一块呢还有一个小信箱，还可以装一些信件，这样的话还可以写信吗？难道是回到60年代了？这块呢就可以看到是小院进门的位置，在这儿呢前边有这么一小块院子，将来的话也可以把它盆起来做成一个阳光房，还是很不错的。再往前走呢就是上楼的楼梯了，入户的这个位置。这房子是一二手的，没有装修。现在呢咱们进去看一下。一进来之后呢就是一个过道，在左手这边呢还有一个，这是卧室，卧室的空间特别大。都可以看到我在这个房间里面的回声是特别明显的。旁边这一块呢是厨房的空间了，这个厨房没有装修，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实际的效果就是这个样子的。南向再往前走呢，这一块就是客厅的空间，房子看起来是非常的大，而且在客厅的旁边这一块有一个这种空间呢，是完全可以被以后利用起来的，可以做成衣柜，什么东西的都可以来这处理。客厅对面这边呢，来到的就是主卧房间了，这可以做成1层的长辈房。这个房间的话，空间有12平左右大概。在对面这块呢，还有一个卫生间，比较黑。卫生间呢，现在因为没有灯，所以呢就不进去看了。刚才我看了一下，里面的空间是很大的。从窗户这边呢，可以看到后边的小花园。这个小花园的话，夏天可以种一点蔬菜，还是很不错的，可以够自己夏天来吃。以后呢，还可以在这个位置其实搭建成一个室内的盆子，把这个房子出去也是很不错的。室内面积呢还能变大。1层看完之后呢，咱们上去2层看一下。
可以看到这个楼梯是特别宽的，而且在旁边呢还可以有一个空间做成一些储藏室之类的。下面没有灯，一上来之后呢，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公共区域了。公共区域的南向两边呢是2间卧室，这个呢是大卧室，这个可以当成主卧来使用。主卧旁边呢也有卫生间，因为没有灯我就不去看了。大家呢可以欣赏一下这个户型，非常的方正。在南向这儿呢还带了一个露台，这个露台呢是可以出去的，因为没有拿钥匙嘛，所以说我也出不去现在。房间这边北向过来的话呢，这边呢也是一个卧室，这个卧室可以做成一个儿童房，因为没有带装修，可能没有之前的样板房看的那么漂亮，但是这样的话更实际一点。过来之后呢，这边看到的就是一个次卧了，这可以做成客房。这个房子的回声是非常重的。旁边呢还有一个卫生间。整个房子的层高呢大概有3米多了，应该有，一点都不压抑。像我们刚才看的这个房子呢，差不多是在140万就可以把它搞到手里边的。因为房东嘛现在也不住，因为他买上呢一直就没有住过这个房子。很多朋友呢也其实想看这个房子，因为现在想找这种比较划算的二手房是非常难找的。今天呢也是被我有幸看到这么好的房子，而且是这个价格，真的是非常不错。好了，到这里呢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